虽然上海下着雨，但是来看周星驰的星星粉们可是把我们节目组所主办的美人鱼上海发布会给挤爆了。为了吸引星爷的注意呢，来到现场的粉丝还特意买了周星驰的偶像，也就是李小龙的同款衣服，这招果然奏效。作为美人鱼上海场发布会的主办方，我们东方卫视肯定要为当天来到现场的星爷粉们谋福利了，各种互动游戏环节自然是不可缺少的。这个我们每一位主唱可以配两位、这个能够有幸在上千名粉丝当中脱颖而出，这些被选上台的幸运儿自然都是有些小手段的。比如这位女孩知道星爷是李小龙的铁杆粉丝，她直接穿着李小龙标志性的黄色连体衣就上来了。这招果然奏效啊，星爷立马对他的衣服起了浓厚的兴趣，也不管发布会进行到什么样的环节，自顾自的就和人家攀谈起来。瞧这架势，是准备活动一结束也打算入手一件的节奏吗？毕竟活动时间是有限的，当幸运的粉丝都上台之后，星爷的服装研究工作只能够先告一段落了，专心听起游戏规则来。可惜一场本该严肃的投篮比赛，由于邓超同学的出场瞬间变了味儿啊。你觉得刚刚叔叔这个拿筐扑过来的姿势帅不帅啊？对不起，哥哥。这位小哥，先生，你觉得是哥哥还是叔叔？叔叔。在邓超的眼中，这场比赛赢不赢没有关系，但在台上颜值是一定不能够输的。于是不死心的超哥赶忙给这位小粉丝施起压来。你觉得有这样的偶像，你觉得高兴吗？紧接着上场的星爷没有花哨的动作，也没有过多的言语，简单快捷的就完成了游戏任务，匆匆下场。原本以为这只是星爷内向的表现，谁知人家是想要抓紧时间和那位李小龙多做探讨。中间就位，谢谢，回到我们的舞台中间啊。星爷如果可以的话，给我们摆一个李小龙的布鲁斯利的姿势好不好？看完这场发布会，星爷粉们可要注意了，想要得到周星驰的注意，还是先入手一套李小龙同款黄色连体衣吧。行了，在线上海采访。